那开起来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来做练习啦。不过可能你必须要先产生第一个，这个应该没问题，开启啊。那它一定，它现在这个可能会有一些警告啦，所以如果你从 Portal 下载的，它可能会有安全性警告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放在 Portal 上面，学校的那个主机是不是有做了一些转档的动作，还是怎么样？我把它启用编辑。OK 哈，那这个应该开启没问题。 那你只需要先做一件事情，什么事呢？哈，先在这个手机这边输入那个 test 的公式。那这个公式哦，假如说呢，你要参考的话啦，一样哦，可以到云端白板上面的第一个单元。那文字与资料函数里面哦，这边也有之前我们的这个公式哦。那你可以往下卷动，找到大概是第几页呢？第四页的地方，这边有一个方法二哦，就是这个公式。 那请你把这个公式哦 ，Ctrl C， 直接呢就先到这边呢，把它做贴上的动作，然后把它打勾，向下填满。好，至少的话呢，我们先有这个东西哦，先在这里。OK 哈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看有关 VBA 的部分。然后那 VBA 我刚刚有提到，主要就是在这个工作表的右边产生三个按钮，第一个按钮的话呢，哈。 就是什么呢？我们要把公式直接输入到这个储存格里面，然后让它往下跑。那特别注意这个地方大概我会分两个阶段来跟各位做说明。也就是我如果今天希望把公式放到储存格里面的话，在 VBA 的程式该如何撰写，那这个地方你可能要学会第一个就是有关那个储存格的物件，储存物件怎么去叙述？ 第二个的话呢，我要如何把这个公式放到这里面来？好，那第一个我会先放第一个储存格。第二个的话，因为这个地方会有重复的动作，比如说我从第四列到它的最下面一列，最下面一列是哪一列？我把它Ctrl向下好了，103列。所以我第四列到103列，我都要做一样的事情，就是把这个公式放到这个储存格里面。那该如何撰写？ 首先的话呢，第一步我们先开发人员，里面呢先一样到 Visual Basic。当然呢，里面如果你是重新开启的，里面一定没有模组，所以呢，一样我们先在这个上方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。OK 哈。那第二个，我希望呢在这边产生一个按钮，按钮名称也许叫什么门号底线公式。那如果你有一个按钮的话，记得你在 VBA 的模组就打一个 Sub。 Sub 后面的话呢，就输入它那个你要增加的这个按钮名称，叫什么？叫门号。假设这个名称，然后底线再加一个公式 ，underline 再把它改一下 ，OK 意思就是说呢，我要利用公式的方式输入到那个储存格里面，然后按一个 Enter， 好，这样的话我就产生一个对应的将来你这边可以。 增加一个按钮的话，这个按钮呢，它会问你说，那你的那个，聚集要指向哪一个？实际上就这一个，就是把这个指向给它，也就是按下它会执行这一段程式。那首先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呢，该怎么写这一段程式。首先第一个，如果我今天要把那个这个公式放在这个储存格的叙述在 VBA 第一个，你可能要先学会一个储存格叫 sales。sales 这个物件它实际上指的就是储存格。那 s 的话指的是复数啦，指的是这个工作表里面所有的储存格。那如果我要指定某一个的话，你可以刮弧，刮弧后面呢，它会问你说，row index， 意思说哪一列啊？第几列？第四列嘛，所以你就输入一个4。逗点。 Color index， 哪一栏啊？你有两种叙述方法，你可以用数字1234第五栏。可是这个叙述方式有个缺点啊，如果你比较后面的栏数比如说 x y z 那大概多少，你可能要再算一下。所以另外一个叙述方法，你可以用字用文字，双引号开头，双引号结束，里面放个一栏就可以了。好。 意思说这个储存格，所以现在这一行的叙述，这个储存格里面要放什么？等于后面的话呢，放什么一定是放个文字，所以前后先加个双引号。如果你里面没有放东西，表示清除啦。所以如果你现在把它
执行的话，这里面资料会清空。哎，可是哦，我先把这个公式先复制一下，哦，因为等一下我会用到这个公式哈。那如果我现在执行，你会发现啊，这个储存格里面的东西会不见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在这个储存格后面放了一个什么，一个空的文字，表示说清除的意思了哈。那也就把后面东西放进来。哎，那如果说我今天要放的公式怎么放？哎，很简单，我刚刚有复制公式嘛，我把公式呢，把它贴到这边来就可以了。哎，贴到这边喽。但是请注意一下哦，这个公式哦，里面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哦，在 VBA 里面呢，如果要这个啊前后如果是双引号的话，表示中间里面是一个文字。但问题来了哦，哎，前后双引号，但是你会发现里面也有双引号。那所以哦，你如果这个时候贴把这个字串贴到中间的话，你把这个游标移开的话，它会跳什么？它会跳错误。什么错误呢？它会说哎，编译错误。什么错误呢？哈，特别注意哦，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哈，它看不懂这个公式，因为里面的话一样有双引号，外面的话已经有双引号，里面有双引号，它不知道说到底这个双引号是代表什么意思了哈。所以哦，有个方法哦。如果你贴上这个公式之前哦，特别注意哦，请你先开启这个记事本。哎，这个记事本在哪里啊？你可以从这边程式集里面哦往下卷动，找到那个附属应用程式里面会有一个记事本。那有一个方法很简单，就是把那个公式先贴到这边来哦。只要哦它有个规则哦，你们在录制句集的时候不知道有没有发现哦，那个公式那个。它的那个里面的双引号哦，一律哈、哦，只要变两个就可以了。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变两个，它就知道说啊，这个双引号是公式里面的双引号。那如果是一个双引号，那表示是 VBA 本身的双引号是字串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要特别注意啊、哦。那怎么做比较简单？当然你可以这样一个加一个，一个加一个，有没有？在全部加完一个变两个。可是哦，这个方法哈、哦、很容易漏掉。漏网之鱼啦，因为只要有一个做错哦，没有做到的话，那这个程式呢也会发生错误。所以最简单的方法啦，你可以用编辑里面有个什么功能呢？取代。那你可以把什么一个双引号变成两个双引号，按个全部取代。OK， 你会发现哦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它就全部哦一个就变两个了。反正这个是规则啊、哦，可能要稍微记一下啊、哦。那再把这一个公式哦复制。到哪里呢？到 VBA 的这个双引号里面就可以了，把它贴上。那你会发现呢、啊，这个时候啊，移开它就不会出错了，因为它就知道哦，你里面的双引号哦，在那公式的双引号。好，那我们来执行呢、啊。现在里面是空的嘛，那我执行就是把后面的这个公式丢到这个储存格里面，上面有个执行。哎，有没有发现这个动作啊？它就帮我怎么样把这个公式。丢到这个储存格，那这个储存格指的就是这里。哎，那你想说里面是不是两个双？哎，特别注意哦，放到这边它自动帮你转成一个了，有没有？它就知道说哦，原来你这个是你要把这个公式丢进去哦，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因为要辨识什么？因为这边已经有外面有双引号了，你里面再放一个双引号，它搞不清楚到底是里面的还是外面的，所以有个规则哦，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哦，先。把这一段程式先试着做做看，但是呢，现在哈当然还没有做完，为什么？因为底下还有因为理论上底下这些我把它 Ctrl Shift 向下了，把它 delete， 只有做一个。那待会的话呢，我如果希望怎么样，把这底下的全部空白也全部都把它输出这一个公式的话，那该怎么做来画面。